感谢主哈，好，我们十七节哈，十七节，圣灵和心，我们一起来读吧，十七节107。圣灵和心腹都说来，听见的人也该说来，口渴的人也当来，愿意的都可以白白取生命的水喝。圣灵和心腹都说来，圣灵说，圣灵和心腹啊，主的灵说哈，圣灵和心腹都在为我做见证，他们在向万国万民呼喊，来进入神的国，来登耶和华的山，奔雅各上帝的殿啊。然后主就感动，就是以赛亚书二章二到五节那整个那一块，我们来看一下哈。是来呼召人，圣灵和心腹呢都来呼召人来奔雅各神的山。来，以赛亚书二章二节到五节，末后的日子，耶和华的殿的山必坚立，超乎诸山，高举过于万里，万民都要流归这山，必有许多国的民前往，说来吧，我们登耶和华的山，奔雅各上帝的殿，教训我们，我们也要行他的路，因为训诲必出于西安，耶和华的言语必出于耶路撒冷，他必在列国中实行审判，为许多国民断定是非，他们要将刀打成犁头，把枪打成镰刀，这国不举刀攻击那国，他们也不再学习战事。雅各家啊，来吧，我们在耶和华的光明中行走。感谢主哈，神告诉我们呢，今天呢，凡圣灵和心腹都说来，来干什么？要么都能够来奔耶和华的山啊，都来奔耶和华的山，来登耶和华的山，来奔雅各神的殿。而且呢，主必将他的道教训我们，而且我们要行他的路。训诲必出于西安，就是神啊，主在作王，主在治理，是吧？那么他也就是说，我们今天呢，所有的今天来领受他审判道的人呢，就会怎么了？这不，他必在列国中实行审判，是吧？那么我们凡是被主审判，接受着生命水的审判道的人呢，我们就怎么了？我们就不再学习战事了，就不会这个教会在攻击那个教会，这个人在攻击那个人了，就全部都没有了，全部都在主的里边干什么了？就来吧，我们在耶和华的光明中行走，都成为光明之子了。所以这是圣灵和心腹要做的工作，这神告诉我们，我们将来要做这样的工作，就是让人不再学习战事了，不在这个教会攻击那个教会，大教会攻击小教会，小教会攻击大教会，这个张三攻击李四，李四攻击王二了哈，不再做这个事了，而是干什么呢？大家全部都打成什么？打成犁头啊，打成镰刀去收割去，去耕地去啊，去完全为神去。整个是我们行在光明当中，成为光明之子。感谢主哈。然后听见的人呢，也该说来。圣灵说，听见的人就是领受这道的人，他们的衣服都洗干净了，他们穿着白衣，与圣灵一起同工呼喊。然后说，凡是跟从他们呼喊什么呢？就是凡是跟从耶稣的人都要来。来进入神的国，就看见哈，来的人都是穿白衣的人，就是今天来的人都是穿白衣的人。感谢神。我们看下边哈，口渴的人也当来。旷野和沙漠使我的百姓干渴如牛，久旱的心田不要惧怕，我生命的水白白赐给凡是口渴，凡是一切口渴的人。这里说到了主的灵又说哈，因为我要将水浇灌口渴的人，将河浇灌干旱之地。在这儿呢，神又感动一首经文，以赛亚书44章1到5节，我们看一下哈，以赛亚书44章1到5节。
四十四章，以赛亚书四十四章一到五节。来，我们读一下哈。我的仆人雅各，我所拣选的以色列啊，现在你当听，造作你，又从你出胎造就你，并要帮助你的耶和华如此说：我的仆人雅各，我所拣选的耶稣伦啊，不要害怕，因为我要将水浇灌口渴的人，将河浇灌干旱之地。我要将我的灵浇灌你的后裔，将你的福浇灌你的子孙，他们要发生在草中，像溪水旁的柳树。这个要说，我是属耶和华的；那个要说，雅各的名字称。又一个要亲手写归耶和华的，并自称为以色列。感谢主，感谢主哈！你看这些神就说什么呢？就说我的仆人雅各，我所拣选的以色列哈，那就是说今天要我们干什么呢？叫我们今天哈都能够来到神的面前。主说他要将他的水浇灌口渴的人，浇灌一切口渴的人。然后又说什么呢？说我所拣选的耶稣伦呐、啊，什么叫耶稣伦呢？耶稣伦他的字句的意思就是可爱的正直人。他是一个正直的，一个有正直的义气，是个正可爱的正直人。所以神就告诉我说，一切正直的人哦，你都不要怕，你来到神的面前，来接受神生命的水，神要用这生命的水来浇灌我们，来浇灌我们。然后以前呢，刚才不说了吗？那些个在旷野里的，在沙漠，沙漠不就知识道吗？知识道他就不能喂养我们的生命啊，那就干渴。那么今天来到神的面前，神说他要将他的水浇灌一些口渴的人。那你不口渴，你肯定不愿喝着道，哈哈。你只有口渴，我饥渴，饥渴啊，饥渴，主就浇灌，主就浇灌。那么浇灌了以后，主怎么说？啊，你看浇灌什么样的人？像溪水旁的柳树，柳树代表谦卑呀，啊，我们只有谦卑了，我们才能领受这道。所以呢，领受这道人以后怎么说呢？这个说我是属耶和华的，那个要干什么？以雅各的名字称，因为雅各是在母腹当中就是被拣选的嘛。又一个要亲手写归耶和华，哈，是归耶和华为圣的人，哈，归耶和华，并自称是以色列。以色列代表啥？神的王子嘛，啊，神的王子。感谢主。好，我们来看啊，我们再回到以赛，再回到启示录后边哈。所以这里说到了。愿意的都可以白白取生命的水喝。为什么叫生命的水？主的灵说，这水就是救生命的。凡愿喝着生命的水都要来，就是凡愿喝着生命的水啊，都要来。我所赐的水是白白送给口渴的人，我一切的恩典是白白送给你们享受的，因为你们是我的新娘。我们将要在乐园里一同坐席，一同掌王权，一同享受天伦之乐。这是主说的哈。主说我们是他的新娘，为什么要把这个水白白给我们呢？因为我们是他的新娘。主说他的恩典都是白白给我们的，所以他生命的水也是白白给我们的，因为他要和我们，我们和他一同干什么？掌王权。然后主又说，我的妹子，我的心腹，我所亲爱的，请喝，且多多的喝。神要我们多多的喝哈。我为你们预备的生命的水，就是宴席中的美酒。这个宴席是新郎新妇的宴席，揭开的小书卷就是宴席中的美酒。这时灵里看见在桌子上放着一个很大色一个大的白色的瓶子，里面装的都是美酒啊，里面装的是美酒。然后看见过来了那么多的新娘，而且有那么美丽，凡来的人都在倒美酒喝。这个时候呢，就看见主耶稣哈，看见主耶稣呢，用那种亲切的眼神看着大家在喝美酒。看见主哈，看见主的脸是那么的高兴，那么的喜乐，就听见主说，这生命的水就是揭开的小书卷，你们来的人白白的喝，
白白的吃，白白的享受。上帝的国欢迎你们，我父欢迎你们，我爱你们。然后看见那么多的新娘都在说阿们阿们，主耶稣啊，我们爱你。然后又看见那么多的小孩，看见那么多的小孩，神说这是乐园里的儿童。所以主说这些是在大患难中出来的，是随着父母把他们一块带出来的。虽然他们经历了各种逼迫，各种环境，但他们都进了圣城，就看见来到了一个游玩的地方，如同游乐场一样。因为里边那么多好玩的哈，不知怎么形容，非常好。人家告诉我非常好，如同游乐场一样。我自己没看见。又看见就是那些孩子都在这里哈，又看见那么多又看见那么多黄头发的外国小孩，都15、16岁那样的，非常漂亮。又看见好多穿白衣的新娘，在一个很美的地方，还有绿绿的草地，大家围着一个很大的圈在和主耶稣跳舞。又听见圣灵说，我的儿女们都来，来享受天伦之乐吧。又听见主耶稣说，来赞美吧，来欢呼吧，来跳舞吧。这时又看见还有一对一对的走在黄金的街道上的人，听见他们彼此在说，哎呀，圣城真美呀。又一个说，这是天堂吧，天堂真好哎。这怎么说，怎么听见的我就怎么学着话啊，就这么说，天堂真好哎。然后就唱哈，迎接我们的主耶稣光临圣殿，赞美我们的主耶稣独掌王权，主来接我们回天家，回天家，天国里面美如花，美如花，跳的跳呀，唱的唱，唱的唱，大家一起在天家，多么潇洒，个个穿上了喜马衣，美如霞，共同赞美耶和华，耶和华，共同赞美耶和华，耶和华，阿们。啊，天哪，是真是很好，好，感谢神。18节，来一拜齐。我听见这书上预言的做见证，若有人在这预言上加添什么，上帝必将写在这书上的灾祸加在他身上。这里圣灵说，这个我，对吧，我向一切嘛，听见这书上预言的做见证，这个我是仆人在说话，是约翰在说，我向一切听见这书上预言的做见证。圣灵说，约翰为你们做了真实的见证，启示录小书卷是约翰亲眼看见的，亲耳听见的，老约翰没有半点虚假，凭上帝的旨意做神的见证。约翰为神的道2000年前被流放在巴摩的海岛上，与神同工，完成了启示录的工作。在这里呢，我也被主感动，然后为启示录的揭开，万民都明白了神的心。我也要来做真实的见证，的确是启示录的揭开呀，前后经历了8年，真的是很辛苦，主也很辛苦，人也很辛苦。所以在这里呢，谢谢主耶稣，主啊你辛苦了，主啊你辛苦了，也谢谢这8年来参与启示录揭开工作的同工们，谢谢阿爸父的怜悯，他怜悯中国，也谢谢圣灵要带领我们进入神的国。所以在这里，主啊，我们真的感谢你，感谢你，真的感谢你，感谢你恩待，恩待中国，恩待神州大地。荣耀归于至高至尊的神，荣耀归于全能慈爱的神，
在至高之处荣耀归于神。我们敬拜你，嘿，我们敬拜你，我们衷心敬拜你。你是我主，你是我王，赞美你，赞美你，我们赞美你。你是我主，你是我王，我爱你，我爱你，我们爱你。主啊，我们爱你，我们爱你。真的，这八年来接启示录这八年的工作，真的主你是那么的辛苦。主啊，你和你的教会经历了很多艰难，但是主啊，你的道没被打垮。主耶稣，谢谢你。主啊，你仍然，主啊，仍然在澳洲。2016年又再次把你的启示录，这2016年的10月份再次的，你把你启示录再次向我们揭开，这一切都是你的恩典。主啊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我们再次将荣耀归给你。主啊，你带领我们。主啊，我们谢谢你，谢谢你爱中国，谢谢你爱我们这群人，实在谢谢你的恩典，谢谢主。主啊，继续恩高祝福一下时间，奉耶稣基督的圣名。好，18节下面说，若有人在这预言上加添什么，上帝必将写在这书上的灾难加在他身上。主说，这预言就是我揭开的道，是我向万民说的话，是时代的信息，这是我父的命令，所以也不能随便加什么。天父是认真的，也是很严厉的，神的话是轻慢不得的。主又说，我的话是句句定真的，是就是是，不是就是不是，一切都是父的旨意，父的命令，谁敢更改呢？无论是谁，无论任何人，一定要负我的轭，学我的样式，完成天父的任务。一切都是我父安排的，我和父同服异轭，所以父的旨意和父的计划也不能添也不能减。如果谁在这预言上加添什么，上帝必将写在书上的灾祸加在他身上。这灾祸就是灭命之灾加在他身上。感谢主哈。19节，一起读19节。这书上的预言，若有人删去什么，上帝必从这书上所写的生命树和圣城删去他的份。这书上的预言呢，若有人删去什么，这书上的预言在上面已经说了，就是小书卷，是我揭开的道，是我，这主说哈，是我向万民说的话，是父的命令，父的计划。若有人删去什么，不照着我的原计划写的，不照着我的原计划讲的，随意乱讲，随意乱说，随意乱删，就看见哈，神就做了一个比喻哈，就看见神，做了个什么比喻？他说，神的计划，神的命令，一条一条都写好了，人如果给勾了一条，这就删去了神的计划，神的命令。人不能删掉一条，故意删去的圣城里就没有他的份儿了，他的名字也被删去了。上帝必从这书上所写的生命树和圣城删去他的份儿。主说，你素来行的一切义，就因为你删掉了神的定律，你的一切义就不再被纪念，生命册上也涂掉了他的名字。启示录22章18节19节是非常严肃的警告，启示录的预言不能加添，也不能删减，也不可封了这书上的预言，因为我必快来。在这里我就想起了哈，同样在以色列民进迦南美地之前呢，那老一代呢因着不信就全部倒闭在旷野了，是吧？那么只有那另有一个新制的加勒和约书亚呢，还有那新的一代呢，就进了美地，进了迦南美地了。但老的一代呢，他们就怎么了啊？他们就是那些个那老的一代，就是活在那个旷野呀、框架啊、宗教啊、传统啊、不信呢，全部都倒在旷野里面了，是吧？感谢神。但那新的一代他进入美地之前呢，神也是这样吩咐他们干什么呢？是对神的教训、神的诫命也是不可加添、不可删减的啊，就可以存活。说不能随从巴力和
比尔的那些人，因为他们随从巴利那些人都怎么了，都除灭了。巴利什么意思呢？巴利就是人做主的意思，巴利啊，就人做主，人偶像。感谢主哈。好，我们可以看一下《申命记》第四章一到四节，就说以色列民呢，他们在进迦南的时候呢，神也吩咐他们啊，神也是这样的吩咐他们的这块。这块是主的灵叫我想起这块的哈。嗯，一到四节，申命记的四章一到四节，来一起读。以色列人呐、啊、现在我所教训你们的律例典章，你们要听从遵行，好叫你们存活，得以进入耶和华你们列祖之上帝所赐给你们的地，承受为业，所吩咐你们的话，你们不可加添，也不可删减，好叫你们遵守我所吩咐的，就是耶和华你们的上帝命令。耶和华因巴利皮尔的事所行的，你们亲眼看见了。凡随从巴利皮尔的人，耶和华你们的上帝都从你们中间除灭了。唯有你们遵靠耶和华你们上帝的人，今日全都存活。感谢神哈，就神要么遵守他全备的真理，不能删不能减。在以色列民进迦南地的时候，神用这样的法则，同样的在我们进入那属灵的迦南美地，是吧，就是属灵的迦南美地，进入那神真正的圣城，恢复到起初那个伊甸园，那么神也告诉我们，神借着启示录，神把启示录这个预言说，启示录的预言是不能删也不能减。感谢主。嗯，那在这里呢，我就有一点那个恐惧战惊哈。哎呀，我主啊，你叫我预备这个启示录哈，你要预备这个揭开的启示录，哎呀，我就很恐惧哈。恐惧什么呢？因为在整理当中的时候呢，因为我们在接话的时候呢，有些字啊，有些词句啊，有些个别是很敏感的词句，很敏感的词句呢，那我在传讲的时候就不敢讲这些敏感的词句，然后为了神的这个启示录能够被广传，能够被完全的被推广，所以呢，当时就问神，主啊，那怎么办呀？那比方如尤其是那个海中上来的兽，地中上来的兽，那么它不仅是就是有巴比伦，它海中上代表巴比伦是吧？地中上来的兽代表巴别塔，但它里边还有一些个实质的一些个还有一些兽。一些个组织啊，一些个名也是已经也知道，然后不敢说，那怎么办呢？我们就说主可不可以用这就是巴比伦和巴比塔来代替呢？啊，然后就说主啊，这是不是也就是删减你的话了呢？就挺害怕的嘛，还得问神哈。完了，主就说什么呢？主说，将心比心，你的心是向着我的，不是故意删减书上预言的，不是敌基督的灵在里边故意与我作对的，我就不定你的罪，因为你的心是向着我的。就如保罗当时逼迫教会，我没有定他的罪。完了，主就反问了一句哈，爱大律法大，然后主就说了，爱大于律法，你的心是爱我爱教会，为了这道不被拦阻，用比喻也是我赐给你的智慧。所以就说啊，不要怕，只管讲，在我这城里有我许多的百姓，我必与你同在。阿们阿们。所以呢，真的有点害怕，因为有些个别的词句呢啊，就得要稍稍的改动一下，就用一个隐喻的话来代替。因为就这我们在传就是上传的时候，有些个话呢还被给删掉了，最后不能上传。感谢主。二十节，来一起读二十节。证明这事的说，是了，我必快来。阿们。主耶稣啊，我愿你来。证明这事的说，主的灵说，我耶稣证明这事。小书卷被揭开了，你也明白了这书中的奥秘，明白了我的心，明白了，你们的心就亮了，心就打开了。要用真理建造你们的心，你的心建好了，天国也建好了。我为爱我的人所预备的是好的无比，我所做的就是拆毁旧造的，
建立全新的。我要砸烂万恶的旧世界，建立恢复全新的伊甸园，但我所建立的新天新地新耶路撒冷比原来地上的伊甸园要好上千倍，我把天堂搬到地上来了。看哪，我造新天新地，以前的事不再纪念，也不再追想，你们当因我所造的永远欢喜快乐，因我造耶路撒冷为人所喜，造其中的居民为人所乐。这是记载在以赛亚书65章17节18节，这当时我在整理的时候填上去的。20节下半节说，是了，我必快来。是了，在这世界的末尾，就是让你们明白里外写着字的小书卷就给你们揭开了，字句经意都要应验，是按照父的旨意计划行事的，全世界的人都知道我必快来。是了，你们都明白了，我必快来，就是我们都明白了他就快来。阿们，主耶稣啊，我愿你来。是主的灵说，我的仆人说，阿们，主耶稣啊，我愿你来。我的众圣徒都说，我们早就盼着这一天呢。主耶稣啊，我愿你来。感谢万王之王，感谢万主之主。所以今天呢，我们每一个主的新娘呢，我们现在也应该在我们的心里啊来呼喊，我的心上人呐，现在就来进到我的心里。因为在21章神就教我们嘛，说我的心上人现在就来，现在就来，来那里先进到我的心里，是吧？我们先都呼喊，让神进到我们的心里。感谢主哈，让我们的良人呢都进到我们的里边，我与他，他与我一同坐席。感谢神。所以呢，主就告诉我们，得胜的我要赐他在我宝座上与我同坐，就如我得了胜，与我父在我父的宝座上与他同坐。所以圣灵向众教会所说的话，凡有耳的就应当听。阿们。主啊，我们愿你来，愿你现在就来，愿你现在就进到我们的心里。主，你在我们的里边，我们在你的里边，我们一同坐席。谢谢主，谢谢主，奉耶稣基督的圣名。21节，一起来。愿主耶稣的恩惠同在。阿们，阿们。圣灵说，这是我仆人最后的祝福，祝福众圣徒，人人都得到主耶稣的恩惠和怜悯，直到永永远远。最后圣灵又说，我的众儿女们，我是普天下的主，我也是创造万物的主，我又是那奇妙伟大的神，整本圣经都是给我儿子做见证的，他是我的爱子，你们负了他的轭，跟随他的脚踪，你们终于走完揭开启示录的工作，你们辛苦了。然后主还说我们辛苦，我们说主啊，你辛苦了，你辛苦了。因为在这块后边，我听了一会儿像圣灵的说话，又像耶稣说话，又像父声音说话，反正也搞不清楚的话，就干脆来个圣灵说算了。因为口气一会儿是父的口气，一会儿是耶稣的口气，一会儿是圣灵的口气。然后又说哈，圣灵说，我揭开小书卷，愿万国万民明白真道，愿人人都来取生命的水喝，越喝心越明，越喝心越亮。我不愿意看见一人沉沦灭亡，但书卷里有沉沦，有灭亡，有大灾难，这是我不愿意看到的。这是人自己的顽梗刚硬悖逆，自己的罪使自己偏向己路，忘恩负义，故意不认识神，最后走进了灭亡之路。可怜可怜我的孩子们，快悔改吧。反正在这里神说了好几句可怜可怜，可怜可怜我的孩子们，快悔改吧，可怜可怜天国近了，速速悔改，否则我也救不了你们。我天天站在门口呼唤我的小儿子，回来吧，回来吧，有的回来了，我拥抱他们，赐权柄给他们，有的硬着景象一直往西走，头都不回。
这个往西走什么意思？就是走人的路，不走神的路，往西走。完了，主又来一句哈，可怜可怜，因他死了，灭亡了，我很寒心，我也很痛心。完了，这个又看了一个看见一个像一个老头啊，其实看就是一个老父亲，看见一个老父亲双手放在嘴上喊：“回来，回来，回来吧！”感谢主，就是看到就是天父在喊，就喊着小儿子，我们不就是小儿子吗？啊，除了以色列以外，我们都是小儿子，在呼喊每一个小儿子回来。圣灵又说：“那回来的儿女们，我正在复兴他们。看呐，天国的福音现在正在复兴神州大地，不久的将来要复兴全地。”感谢主哈，神说是天国的福音现在正在复兴神州大地，不久的将来要复兴全地，叫我中国的新娘竭尽全力接过神的呼召，去复兴全地，把天国的福音传遍天下。天国要降临，我的国度要来到，新天新地新耶路撒冷将要实现。当看见西边刮起了尘土暴风，主说有逼迫，有黑暗，有灾难，是敌基督的灵追上来了。这期间就是要应验马太福音24:4出来了。哪四多呢？就是迷惑人的多了，假先知假基督多了，不法的事增多了，许多人的爱心就渐渐冷淡。但那信靠我名的子民必刚强壮胆。阿们阿们。然后神说，你们要合一，要相爱，要同心合意祷告宣告征战。在这块我们一定要真的要祷告征战，这块我们可能不太会，但是神要我们一定要征战，说现在正是征战的时候，必须征战，说告诉每一个人，说我们都不懂怎么去征战，要么一定要好好的祷告宣告征战，持守你们所得到的，忍耐到底的就必得救，你们胜过这一切必能进圣城，与我一同掌王权，直到永永远远，我爱你们。启示录完毕。这就是讲完了，感谢神，感谢神。完了最后呢，圣灵最后就唱了，我看见主的宝座降临在神州大地，火随从宝座流出，滋润着南北东西，各方的人都观看耶稣要释放大地，大批的仆人兴起去祝福全地。神为什么唱这个唱诗？就是告诉说他的宝座已建立在中国，他的活水在中国涌出来，而且他在中国兴起了一大批的仆人，要干什么？他刚才不说了吗？他要复兴什么？说天国的福音现在正在复兴神州大地，而且不久的将来要复兴全地，而又叫我们中国的新娘啊，竭尽全力接过神的呼召，去复兴全地。啊，神要把天国的福音传遍天下，天国就要降临，我的国度就要来到，新天新地新耶路撒冷就要实现。所以西边刮起了，就是从人那边，西边不就从人那边吗？刮起了尘土，刮起了暴风，虽然有逼迫，有黑暗，有灾难，但是呢，神说什么呢？我们是信靠他的子民，我们要刚强壮胆，为基督赢得这城市啊！有祷告的家人，我们可以感动，一会儿我们可以开麦祷告哈。为基督赢得这城市，充满了主荣耀的城市，喜乐又从高。这个词没记住哈，感谢神。那有感动家人就可以祷告了，感谢神，感谢主。天父，阿门，向你感恩，阿门。主啊，蒙你所爱的孩子回来了，对你说，阿门。阿爸，我们回来了，阿门。我们愿意将心给你，阿门。我们愿意全人全心的爱你，阿门。谢谢你，亲爱的主耶稣，谢谢你辛苦了，谢谢你揭开你的话语，阿门。明亮的晨星，我们爱你，阿门。我们愿意借着你这宝贝的话语，借着圣灵，借着你水和道，洗净我们的衣裳，阿门。
阿爸，向你感恩，洗净我们自己的心。阿门。主耶稣，做个聪明圣洁的童女。阿门。做个荣美的心腹。阿门。做个你荣耀的教会。阿门。能从你的门进到你的圣城耶路撒冷。阿门。和我的主永永远远在一起。阿门。阿爸，谢谢你，谢谢你这么的爱我们。主啊，你的心就是愿意万人得救，不愿意一人沉沦了。阿们。今天你揭开了这小书卷，向你感恩，愿你修平道路，修直道路，使这小书卷能广传，能传到所有你所爱的人心里。主，你打通人心里的管道，你疏通，你疏通，主耶稣，把那些蒙蔽都给你儿女们除掉，让这话不受任何拦阻，让这小书卷不受任何拦阻，使你所爱的每个儿女都能听到。Amen， 都能接受这审判的道。Amen， 在这幕后的是在你面前真真正正的认罪悔改。Amen， 将心归给我的父，让父心满意足。Amen， 父的心就愿意他所有的儿女们都回来。Amen， 所以主啊，再次将一个爱人爱神的心赐给我们。Amen， 主耶稣，再次求你将你的心赐给你所爱的孩子们。Amen， 让我带着你的心，带着你的爱，在这幕后的时代和你同工同行。阿们。传扬你生命的道，你审判的道。阿们。赞美你主耶稣，谢谢你辛苦了，谢谢你这么多年保守你的儿女。阿们。保守你的道，把你的道揭开给我们。阿们。向你感恩，愿荣耀颂赞尊贵权柄都归给我的主，我的神。赞美你主耶稣，愿你的国降临。阿们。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。阿们。主耶稣，我们愿你快来。阿们。我们愿意预备好等候你。阿们。谢谢你这么爱我们。阿们。将一切的荣耀颂赞感恩再次归给你。阿们。主，我们对你说我们爱你。阿们。我们愿意预备自己。阿们。随时交在你的手中。阿们。愿意做个活祭。阿们。献给你。阿们。谢谢主，求你悦纳我们的祷告。阿们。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们。好，感谢主。我们看到了神把启示录揭开以后呢，让我们看到了最后的大征战是神的灵和敌基督的灵来征战，那么也同样的是神的军队与魔鬼的军队征战，是不是？那么神的军队就是这些个真儿子们，领受真道的这些真儿子们，死掉老我的。我们看那些魔鬼的军队是什么，撒旦就记着还活在老我里边那些外院的人，已经外院是什么，信不信？信，对，他们信。那些外院的人要践踏圣城多少个月？42个月，在启示录11章那里看到了。我们就看到了整个七印的揭开，四匹马的出现，是假先知的出现，也包括所有的海上来的兽，还有地中上来的兽，这所有的一切都看的都是信的人。所以我们就看到敌基督假先知使用这些人在与神，与谁征战？与神征战，都是神的儿女啊，在跟神征战呢。所以今天神让我们祷告，我们必须祷告，我们必须要知道这场征战就是什么？雅各家的灾难，就是宗教大战，就是都是信耶稣的孩子那属血气的逼迫属灵的。所以今天我们神把这道整个揭开了，让我们又看到了，真的是很真实的。那么就是说，神为什么叫我们死己，要么活出他的爱来，活出生命树的，结出生命树的果子，就是最后就是用善来胜恶，用爱来胜恶。感谢主，要么兴起发光，用爱包容，然后把水端给他们喝，把这生命的水端给一切邪恶的被撒旦蒙蔽的人，给他们喝了以后，他们就眼睛明亮了，他们就悔改，把心归给神。所以神在盼望着小儿子回家，也同样盼望着大儿子回家，也同样盼望着以色列全家悔改得救啊！感谢主。所以有感动的弟兄姐妹，我们继续的来祷告啊！感谢神。啊，请祷告吧，雅各祷告吧。感谢你把你的话语揭开，也感谢你主啊，真的把雅各书，把其实我接到了22章，
把你所有的心意真的向我们大多的都向我们显明了，该让我们明白的让我们明白了，该主啊借着你的话语来警戒的你也警戒了，主啊该说的你说了，该警戒的你警戒了，该羞悔的你羞悔了，主啊剩下的都是我们自己怎样来接过来你的话，怎样来回应你，虽然来走前面的路程，所以说我再一次将感恩赞美都归给你，也再一次恳求你施恩赐给我们，耶稣恳求你施恩赐给我，主要我来到你的面前，我只能向你说，我在你的面前，在你的观众，我承认我从头顶到脚上没有一处是完全的，我是那痛苦的、贫穷的、缺乏的、缺腿瞎眼的、吃生的，真的是呢，主啊，需要向你买白衣穿在身上的，需要向你买眼药，需要向你买金子，是我富足的。所以说啊，只有再一次求你怜悯我，怜悯我，怜悯我。耶稣啊，你救我，救我，救我！主啊，拿去我一切的蒙蔽，拿去我身体、灵魂、心思、意念里面一切的蒙蔽，除去我身体、灵魂里面一切的主啊，肮脏、污秽、草木、合计的东西，除去我里面一切虚幻和虚假的东西。真的求你来洁净我，洁净。用我，用你的水河道来洁净我，用你的大光来关照我。主耶稣，我向你支取自己的恩典。主耶稣，我向你支取。支取能够被你更新改变翻转的恩典，我向你支取破碎的恩典，向你支取主啊，能够用你的心、你的眼、你的心来看人看事的恩典，来支取每一天能够接过来你环境的恩典。所以说啊，你帮助你的孩子，真的求你施恩赐给我，我真的在你的话语面前只有为自己抱愧蒙羞，只有说主啊，我需要你来救我，我需要你来坚固我，我需要你来扶持我。我需要你来拉着我的手，我需要你不丢弃我，需要你不撇下我，需要你主啊救我，就爱我就救我到底，需要你从岁首到年终你的右手缠拉我，也需要你从岁首到年终你的爱环绕我，需要你的主啊，你的警戒、你的催促、你的激励、你的大光天天都在我生命中展现你自己的作为，好使我靠着你不任意犯纵，好使我不靠着你能够谨守自己，也好使我靠着你能够在你的道中归回回转，好使我靠着你能够真的来得到自己的力量。耶稣啊，我需要自己，耶稣啊，我只能是在我救人的生命里面还有好多阴影的邪恶，还有好多救人的性情邪气，还有好多的污秽暗战，都是我自己不认识的，都是我自己没有看见的，都是我自己多少时候不知道的。耶稣啊，今天愿你的大光来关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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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的百姓，关照你的百姓，主啊，照亮你的百姓，照亮你百姓的心灵心思意念身体灵魂，照亮你百姓的全人和全心，让我在你的观众扑倒，就如同扫罗在你的观众扑倒一样，就是说好像我起来的时候能够撕下眼中的鳞片，起来都能够起来跟随你。耶稣啊，我赞美你，赞美你，将感恩赞美都归给你。耶稣，我再次求你施恩赐给我。你知道你的百姓与你立了生死之约，求你来施恩赐给我，叫我能用生命来持守与你所立的约，不是我任意凭着自己来毁掉与你所立的约。耶稣啊，帮助你的孩子，我不为主啊，我只能在这里为我自己更多的为我自己来向你呼求。耶稣啊，救我，救我，救我脱离老我的辖制，救我脱离老我性情的辖制，脱离我里边那个阴邪恶的辖制，脱离我老我肉体的败坏和一切的主啊肮脏污秽。主啊，你救我，你救我，我需要你来救我。耶稣啊，你救我脱离一切黑暗去罪恶的权势，断开我生命当中一切的捆绑，砍断我生命当中一切的锁链，所以说折断我现在的恶，叫我在你的道中得自由得释放，叫我在你的道中被你脱去救到的生命。用你当年怎样向拉萨，当年怎样对着坟墓说拉萨路出来，你今天也这样对着我说，叫我从拉萨路出来。我就是那个主啊，已经死了四天在坟墓里发臭的拉萨路，我今天需要你来主啊，叫我从坟墓里面出来出来出来，耶稣啊，我需要出来，求你给我力量，从坟墓里走出来，并且求你出去，我主啊，解开我的手和脚，和脸上所有的这个裹尸布，主耶稣叫我能够起来行走，起来行走，耶稣，耶稣，耶稣，救我，救我，救我！主啊，我再一次将感恩赞美都归给你，主耶稣啊，也再一次求你施恩赐给你所有听到百姓、听到这话语的百姓，主啊。愿你的道在我们的里面，
每一天成为我们脚前的灯和路上的光。也愿你的道照着你自己所预定的来传扬在全地，愿你凡是听到你信息起来回你的都得蒙你的拯救，都进到你的都进到你小孩子的里面去，都主啊得到你所赐的那荣耀分神的生命。因为耶稣啊，你在地上，你来到地上的时候告诉我们说，你来的是要叫我们得生命，并且得的更丰盛。说我们今天向你说，我们愿意得生命，愿意得你那更丰盛的生命。求你把那荣耀的生命进到我们的里面来。耶稣啊，求你的生命进来，求你的性情进来，求你的观进来，求你的话语进来。主啊，求你自己进来，进到你百姓的里面来，来改变一下，来翻转一下，来更新一下，来除去一些旧造的，来拆毁一些旧造的。主啊，来建造一些新人，建造新的一切的。主啊，叫我们一切在你里面都被你更新了。主啊，在你里面全是新的，叫我们心思是新的，意念是新的。主啊，叫我们的生命是新的，叫我们的言语是新的，叫我们的主啊，眼睛所有的一切在你里面全变成新的，真的成为被你更新过的人，有起初复造你到我们的时候验收和新鲜。耶稣啊，愿你的旨意在我的上成就。耶稣啊，愿你照着你的大能大力来成就。耶稣啊，因为你告诉我你是有能有力的耶和华，你是在战场得胜仇敌的耶和华。耶和华，我愿你向我所有的仇敌发烈怒。主耶稣啊，除灭我里面所有的仇敌，除灭我生命当中所有的仇敌，除灭拦阻你旨意在我成就在我上所有的仇敌，使你的荣耀在我上展现出来，是你的旨意在我上显明出来。主啊，是你自己在我上得到你担得的荣耀。耶稣啊，我为我自己向你呼求，向你仰望，向你交托。主耶稣啊，你来把你的百姓接过去，接过去，接过去。主耶稣啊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主啊，我也为所有听到这信息的百姓来向你呼求。耶稣啊，求你来做成你的工作，因为你是为我们信心创始成终的恩主耶稣。因为你说你为西安极其的火热，因为耶和华不做成，他必不休息。耶稣啊，愿你祝福所有听到的百姓的。听到你信息的百姓，愿你也再次多多的掰开你的无边爱语，好叫这信息掰开了能够迅速传往全地，能够叫全地更多更多都听见你的信息。主耶稣啊，愿你的旨意成就在全地，愿你在这个末后的时代在全地荣耀你自己的名，因为你说信息发光的时候到了。主啊，你百姓，你教会，你的肢体，你的身体，信息发光的时候到了。主耶稣啊，给我们发光的力量。耶稣啊，你才是光，你才是光，叫我们从坟墓里面出来，披在你的血和颜色才能发出光来。耶稣啊，叫我们能够从坟墓里面出来。耶稣，耶稣，耶稣，我再次为我自己呼求，为所有你的百姓来呼求，叫我们从坟墓里面出来，脱去一切阴郁的邪恶，脱去了一切旧道的生命，脱去一切的臭气。主啊，使我们真的能够复活过来。耶稣啊，叫我们复活。你说时候要到现在就是了，只要听见上帝儿子的声音，听见了就要活了。上帝的儿子啊，愿你叫我听见你的声音，要全地所有你的百姓都听见你的声音，叫我们都活过来。因为这是你的日子，因为耶和华，你要荣耀你自己的名，你要叫一切都更新。我们信你所预言的，你必要成就。我们信你已经成就了。耶稣啊，谢谢你，上帝啊，谢谢你，阿爸呀、啊，谢谢你，圣父、父子、圣灵，感谢你，赞美你，称颂你，再次见一切的尊贵、荣耀、智慧、大力、得胜、全能，都归给这宝座的上帝和他右边的羔羊，归给那独一至圣的真神。哈利路亚！祷告交托仰望奉耶稣的圣名，阿门。我们是一群快乐的小羊，生活在基督圣洁的牧场，恩主耶稣辛勤的看顾，细心照料。我们在这里自由的生活，幸福成长，可应甘露饥餐灵粮，困惑是因为在
恩主身旁，无限温馨，无限温柔，无限温暖。阿爸，我赞美你，祝我们都是一群快乐的小羊，祝我们生活在你圣洁的牧场。恩主耶稣啊，你辛勤的看护我们在这里幸福的成长，谢谢我亲爱的主，主啊，把你宝贵的话语刻在我们的心上，主啊，你十字架上的光辉把我们的灵城照亮，信主的人家欢聚一堂，那里永远回荡着歌声，回荡着欢笑，那里永远沐浴着父神慈爱的恩光。阿爸天父，主啊，我们都是你的儿子，主啊，我们今天知道阿爸天父你在盼望着我们，盼望着你的儿女都能够进到你的天国。主啊，请你今天就追溯啊，展开你的翅膀，迎接你的孩子们。主啊，我们愿意我们的心归回，主啊，愿意的儿子们都回来。主啊，感谢你如此的爱我们。主啊，我们也谢谢阿爸天父，真的是辛勤的看顾。主啊，在你面前，真的孩子还能说什么呢？主啊，我只有一个感恩的心。主啊，谢谢阿爸，谢谢阿爸，阿爸，我赞美你。阿妈，我谢谢你，谢谢你这么多年来的看顾，谢谢你这么多年的保守。主啊，今天就是让我们对你说，阿爸，我们愿意为你星星发光。主啊，我愿意回转。主啊，主啊，我谢谢你。主啊，主啊，你宝血涂抹遮盖你的孩子，主啊，把你宝贵的恩言刻在我的心板上，让我真的在你的里面做你圣洁的心腹，做个聪明的童女，乖乖的预备自己，好进到你那美丽的天国。亲爱的主，我赞美你，赞美你。主啊，求你来追溯啊，再次用你的话激励你的儿女们都能够兴起发光。主啊，让我们都能够明白你的旨意，完全的来为你而活。主啊，赞美你，谢谢主，让我们都能够成为有福的人。主啊，向你感恩，向你赞美，谢谢我的主，谢谢我的阿爸，奉耶稣基督的名感恩祷告。亲爱的阿爸天父，我们感谢赞美你。主啊，是的，谢谢你，谢谢你的爱，谢谢你，主啊，将你全备的真理给我们。主啊，我们何等的感恩。主啊，真的向你献上哈利路亚，这样的爱我们，没有丢弃我们。主啊，你这样的时时的用你的话语，主啊，来警戒我们，提醒我们。主啊，再一次来到你的面前，对你说一声，主啊，对不起。是的，主啊，这八年来，主啊，你将启示录，主啊，一点一点的向我们显明。可是多少时候我们没有注重你的话语，还活在自我当中，还活在自意当中。主啊，求你怜悯，求你赦免。主啊，今天你再一次借着你的话，靠着圣灵的带领光照，使我们真正的明白，主啊，我们必要回转，我们必要回转。如果我们不洗净自己的衣服，主啊，我们不能进你的圣城。主啊，我们必要洗净自己的衣服。主啊，你将这圣经，将你全备的真理给我们，目的是让我洗净我自己的衣服。主啊，是因着我亏欠了你的荣耀，是因着我在我自己在老我当中，在自我辖制罪孽当中，主啊，主啊，拦阻了你的旨意。主啊，不是别人，是我，不是别人，是我，不是大教会小教会，主啊，是我自己，主啊，是我自己要悔改在你的面前。所以主耶稣，我们真的向你献上感恩和赞美。主啊，谢谢你把你的小书卷向我们揭开。主
主啊，主啊，让我们看到，主啊，我们被撒旦的迷惑，被我们自己的迷惑，被老我骄傲的迷惑，主耶稣啊，现在这样的主啊迷惑当中，被你当中，主啊，真的就像当年的主啊扫罗，主啊，他那样的主啊学习你的话语，装备你全备的话语，然而却在做与你主啊反对的事，却在逼迫你自己，主啊，真的是在主啊，我们主啊自己罪的这种狭主蒙蔽当中，主啊，真的向你献上感恩，你在这末后的时代将你的话语向我们显明，主啊，开启了我们，主啊，真的开启了我们，主啊，点亮了我们，主啊，向你献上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耶稣，我们赞美你，天父，我们赞美你，圣灵，我们赞美你，亲爱的圣灵啊，谢谢你。谢谢你来，就是让我们为罪为义为审判自己，责备自己。主啊，你的话语的揭开是来光照我自己，你的话语的揭开是显明我里面的恶。主啊，多少时候是孩子不明白，现在来主啊那样的埋怨嫉妒恼恨当中，主啊，求你的宝血再次来遮盖，遮盖我，遮盖你的教会，遮盖你的众儿女。主耶稣，主耶稣，你是怜悯的神，主啊，你怜悯我们，饶恕赦免我们的一切的不义和过犯。主啊，我们再一次，主啊，真的向你献上感恩，你没有以我们的过犯来待我们，一再的用你的话借着圣灵来开启我们，开启我们，开启我们。主啊，就求你此时此刻，主啊，你再一次进到我们的里面。是的，主啊，你的众儿女，你的众百姓，你的幸福都来了，主啊，来到你面前来了。主啊，我们的心向你呼求说，主，我们愿你来，亲爱的主耶稣，我们愿你来，主啊，我们愿你来，主啊，我们就是那干渴的，我们就是那干渴的，我们愿意，主啊，我们愿意你来，我们愿意你来，我们愿意你来，主啊，我们到你的面前，我们不仅愿意你来，此时此刻我们主啊都到你的面前来了，我们也到你的面前来了，我们主啊真的就像你在经上说的，你是那门，主啊，你是那门，我们必要通过你，必要通过你，我们才能够到父的面前，因为你是我们前面的道路，主啊，因为你是我们前面的道路，你就是那真理，你就是那生命永活的生命，主啊，我们必须的，主啊，走你的走的道路，我们必须走你走的道路，主啊，我们必须进到你的里面，主啊，我们必须效法你的形象，哈利路亚，耶稣，赞美你，所以你来帮助你的孩子，主啊，帮助你的孩子，你将你的道解开了，我们明白了，主啊，我们愿意了，主啊，就求你进到我们的里面来吧，你进到我们的里面来吧，进到我们的教会来吧，主啊，进到我们的家庭来吧，主啊，进到我的心里来吧，我们需要你，耶稣，我们需要你，因为你知道，凭着我们自己不能，主要凭着我们自己不能，主要真的就像保罗说的，我愿意行善，可是主要行不出来，不想行的恶道行了出来，所以我们必须靠着你，主要就像保罗说的，感谢神，是那靠着我们的主，主要我才能够行出来了，致死了这老我。今天主要我们在这里同声合一的来祈求你进到我们的里面，进到我们的里面，主要就像你在以弗所书主要六章十节告诉我们说，靠着主，靠着主，依赖他的大能大力，做那刚强的人，主啊，做那刚强的人，主啊，我们来仰望你来了，我们来靠你来了，主啊，将你的大能大力赐福于我们，主啊，倾覆在我们的身上，主啊，使我们成为一个刚强的，好跟那魔鬼征战，好跟那老我来征战，主啊，你帮助我们，启发我们，主啊，你扶持我们，主啊，把那全备的真理，主啊，主啊，来约束我们的心，主啊，用真理束住我们的信仰，主啊，把你这话语实时的刻在我们的心上，提醒我们，束住我们的心腰，主啊，就是来征战，为我自己征战，为我的老我征战，我的仇敌就是自己，主啊，你在经上告诉我们，最大的仇敌就是这个自己，不是别人，主啊，不是同工，不是家人，主啊，是我自己，是我里边的那个恶，主啊，是我里边那个恶，主啊，帮助我胜过这个恶，胜过这个恶，耶稣基督，赞美你的恩典，赞美你的恩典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感谢你，赞美你，荣耀归给你，相信你就在我们的中间，你听我们的祷告，主啊，你听我们的祷告，主啊，你在今天说你们得不着是因为你们不
求，你们求也得不着，是你们妄求。主啊，我们今天也不妄求，我们今天就是来到你的面前，就向你求，要靠着你胜过老我，胜过我自己，胜过我里面那个恶，胜过我里面出来那个嫉妒、纷争、恼恨、批评、论断，胜过这些。主耶稣，我感谢赞美你，加给我们力量，因为你就是我们的力量。耶和华是我们的力量，耶和华你是我们的力量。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耶稣赞美你，赞美你，谢谢主，赞美主。主啊，你听你孩子的祷告，奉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感谢主。好，下面家人还有。